我是个老色批。那晚我喝多了，和姐姐的闺蜜意外滚了床单。第二天醒来，发现自己竟然回到了40年前。朦胧间，李伟似乎听到了女孩的哭泣声，映入眼帘的不再是医院的病房，而是昏暗狭窄的土坯房，空气中也没有了消毒水的味道，反倒是多了一丝淡淡的清香。是她，唐雪，那个让他愧疚了一辈子的女人。滚床单这事儿很快就惊动了李伟的父母，听到唐雪的哭泣声，姐姐李娜第一个冲到了屋里，直接对着李伟就是一阵暴锤，同时怒吼道：你个王八犊子，怎么又把小雪弄哭了？我告诉你，今天你要是不娶小雪的话，以后就不要认我这个姐。随后父亲李山奎跟母亲张月红赶了进来，说说吧，这个婚你打算怎么结？先听小雪的意见吧。对，先听听小雪的意见。唐雪张了张嘴，最终却什么都没有说出口。小雪，你有啥要求就直接说出来，我们尽量满足你。结婚的事儿我不想通知我爸妈。这哪行？结婚哪有不通知父母的？我不想让他们看到我以这种方式把自己嫁出去。但这种事情又能瞒多长时间？再说了，你不是已经接到了返程的通知了吗？你父母那边肯定也接到了，这事儿你瞒不过去啊。大娘，我会写信告诉他们，县里临时有变动，我回城的时间推迟到了明年，能瞒多长时间就瞒多长时间吧。你对彩礼什么的有什么要求？你们家的情况我也知道，彩礼就不要了，只要把你住的那个屋收拾出来就行了。娃，这事儿本身就是我们家小伟对不住你，你愿意嫁到我们李家，那是我们祖上积了8辈子的德，怎么能让你这样委屈的嫁进来呢？这事儿我做主了，88块钱的彩礼，1块手表，3身新衣服，铺盖也全部要新的。其他的我就不说了，别人有的你也必须有，别人没有的我也尽量让你有。总而言之，我会风风光光的把你娶进门。听到李伟的话，唐雪心里稍稍有些触动。之所以要李伟娶她，完全是因为她已经失身于李伟，但是李伟是什么人，她却知道得清清楚楚。商量完结婚的事情，已经是上午10点多了，老两口就匆匆到地里干活去了。而姐姐李娜只好陪着唐雪到后山散散心，家里就只剩下李伟一个人了。此时的她才有时间好好思考一下接下来该做些什么。至于眼下嘛，最重要最紧迫的事情就是搞钱。我意外喝醉酒，跟姐姐闺蜜滚了床单，第二天醒来，发现自己重生到了40年前。李伟为了早点攒够彩礼钱，所以准备摆摊卖凉皮。在那个年代，由于政策的原因，根本没有人敢明目张胆的摆地摊，所以也就没有竞争对手。前世的时候，他曾长时间待在关中地区，不但喜欢上了这种食物，而且还专门向当地的老师傅学过一段时间。第二天一大早，李伟早早的来到了县城，但他却没有到城区中心，而是去了县郊的糖厂门口。中午的时候，随着一阵清脆的电铃声响起，工人们下班了。李伟抓住机会，大声吆喝道：走过路过不要错过，正宗秦省凉皮，美味又解暑，2毛钱你买不到吃亏，买不了上当，却能买一份清凉美味的大凉皮。新奇的吆喝声很快就吸引了不少人围观，终于有人忍不住了，一个中年人对着李伟说道：小伙子，你这是什么吃食？之前咋没见过？哥，这种美食叫凉皮，是秦省最有名最经典的夏季解暑神器，帮你吃了第1次就想吃第2次。咋卖呢？带汤带料，1份2毛钱，外加2两粮票。给我先来1份尝尝。在中年人的示范作用下，不到10分钟的时间，李伟带来的62张凉皮就全部售罄，火爆程度简直不要太吓人。清点完战利品之后，李伟嘴角露出了满意的笑容。12块4毛钱，外加12斤4两的面票，这收益简直是逆天了。随后，李伟去一趟供销社，花了2块08分钱买了12斤面粉，外加2根大麻花。当李伟回到碾子山村的时候，已经是下午3点多了。他没有直接回家，而是先去了一趟村委会大院的知青点。刚走到门口，就听到屋里传来压抑的哭泣声，同时还有3姐李娜的安慰声。此时的房间里一片狼藉，桌子掀翻在地，上面的物品洒落一地。姐，发生了什么事情？李娜正要说什么，却看到唐雪拼命地向她摇头示意。李娜瞬间惊醒了，要是让她知道事情的经过，那还不闹翻天，到时候惹出什么乱子，更不好收场。姐，不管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共同面对，逃避是没有用的。而且村子就这么大，根本藏不住事儿，你们不说，我随便找人打听一下也能知道，不要想着糊弄我。还不是你个小王八蛋惹的事儿，还有脸问？雪红和小雪一样，都是秦省来的知青，小雪不是已经拿到了返程的名额了吗？但是出了这么档子的事儿，一旦她和你结婚的话，就不符合返程要求了，那个名额就要让出去。而你小子把小雪那啥的事儿现在传遍了整个大队，许是那个王八蛋知道后心里不平衡了，所以一上来就满嘴喷粪。他都说了些什么？看到李娜不好启齿，唐雪突然抬起头，用嘶哑的声音吼道：你不是想知道他都说了些啥吗？好，我告诉你，他说我为人放荡不检点，大姑娘家自己往别人的被窝里钻，是破鞋，应该拉出去游街。听到这话，李伟顿时怒了。
直接转头出门，向着前院南知青们的宿舍走去。南知青的宿舍里，许红正在和几个要好的同乡在喝酒，几人喝得正酣，突然一声爆响，门就被人从外面踹开了。谁是许红？给老子出来！老子就是。只见李伟一个箭步上前，被许红就是一顿暴打。这边打斗的声音惊动了其他几个宿舍里的人，很快门外就围满了看热闹的人。这时，李娜和唐雪也带着村支书冯凯急匆匆地赶了过来。看到屋子里的情况后，冯凯当即怒声说道：“住手！这些都是你做的。是，为什么打人？凭你这行为，我都能让公安来抓人了。打人自然是有原因的，不然谁吃饱了没事干整这事儿？什么原因？你今天要是不说出个1、2、3来，我肯定给派出所打电话。”尽管他是本地人，但他更是村里的支书，必须要公平处理这事儿，不然的话很容易引起知青们的不满的。因为他欺负我媳妇。欺负你媳妇？你哪来的媳妇？小雪就是我媳妇。虽然我们之间的事情确实因为误会而起，不管是我爸妈还是我自己都喜欢她，她就是我们李家认定的媳妇。听到这话，冯凯顿时就知道里面有隐情，当即问道：“听你的意思是他们几个欺负了小雪，所以你才会打人的，对吧？”李伟指了指许红说道：“不是他们，是他欺负我媳妇的是这个王八蛋。”李伟知道这事儿必须说清楚，而是必须要让这些知青们都知道唐雪是他媳妇儿。谁要是敢在背后说长道短、嚼舌根，那就掂量掂量自己的骨头够不够硬。放完狠话，李伟转头拉着唐雪离开了。我意外喝醉酒，跟姐姐闺蜜滚了床单。第二天醒来，发现自己重生到了40年前。接上集，李伟从知青点回来后也就5点多，此时天色尚早，父母也没有回来，把钱藏好后就匆匆地离开了家。李伟过来的时候，远远的就看到几个半大小子正在水库边上捣鼓着什么。伟哥，你怎么过来了？有事找你们。看着眼前的这些一起长大的小伙伴们，李伟的心里五味杂陈。前世这些小伙伴们，大多数人都庸庸碌碌一辈子，但即便是如此，他们却都很讲义气。在李伟村里混不下去，外出闯荡的那几年，他们几个经常到他家帮忙。这一世，他不但要改写唐雪的命运，也要带着这些小兄弟们一起飞黄腾达。伟哥，听说你把小雪姐给那啥了，是真的吗？李伟没有隐瞒，当即点了点头说道：“是的。”伟哥，你这事儿做得不地道。李伟并没有生气，他知道唐雪对东子家有恩，我会负责的，但需要你们的帮助。伟哥，你想怎么做？我准备娶唐雪，而且要把婚礼办得风风光光的，这需要很多钱。很多是多少？彩礼加上其他费用的话，最少1000块钱。所有人都被李伟的话惊呆了，1000块钱可不是一个小数目，很多人家辛辛苦苦1年下来，也就只能攒个100多块钱。我找到了个赚钱的法子了，但是需要你们帮忙，而且我也不会让你们白帮的，会给你们酬劳的。给伟哥做事儿还用得着酬劳？兄弟们都能做些啥？你们应该知道后山哪里有蘑菇吧？我让你们做的事儿就是采蘑菇。伟哥，你要那玩意儿干嘛？又不是荒年。这你们就不要多问了，以后再告诉你们。伟哥，你要不回去找个蛇皮袋或者是大筐过来，兄弟们先去采蘑菇。行，那你们先去采，我回去取矿。李伟再次回到后山的时候，已经是下午7点多了。看到东子、强子他们已经采了不少蘑菇了，放了好几个蘑菇堆，将这些蘑菇一一放到筐子里。不一会儿，李伟带来的2个大筐就全都装满了。看看时间已经不早了，李伟当即招呼小兄弟们回村吧，不然天黑在山里还是挺危险的。第二天一大早，李伟早早的就起来了。有鉴于昨天生意爆火，李伟今天专门多准备了些面。弄好后，李伟这次没有选择到街边菜场卖蘑菇，而是直奔县城中心的国营招待所去。同志，请问你找谁？李伟急忙说道：“你好，我是附近村里的人，听说你们招待所收蘑菇，所以来问问。”收蘑菇？我怎么没听说这事儿？不知道没关系，你可以问问你们领导，要是你们真不收的话，我就拉到其他地方。很快，女孩就带着一个中年人走了过来。同志，我叫刘景山，是过瘾招待所的所长，听说你是来卖蘑菇的。是的，正宗野生松树菌，还有一些喇叭菌。你打算卖多少钱1斤？您能给多少钱？目前市面上鲜菇的价格大多在6毛钱1斤，浮动不会超过5分钱。你这蘑菇成色不错，显然是经过精挑细选的，我给你7毛1斤，你看如何？可以。交易完成后57斤，一共39.9元。在那个买啥都需要票的年代，有钱也未必好用。李伟为了购买物品，在大街上搜寻着票贩子。你好，同志，有票吗？有。你要粮票还是布票？我需要50斤面票，20人份的邮票，2斤糖票，醋和酱油以及盐票各来5斤。大哥，俺没有那么多的票啊，我只有面票40斤，大米票20斤，肉票20斤，布票10多匹，油、糖、醋、酱油、盐巴票也有一些，但是数量不多。肉票和布票不要，剩下的我全都要了。钱货2期之后，李伟叮嘱年轻人，他明天还来。随后，李伟带着大把粮票和钱走进了供销社，
回到村儿已经是下午4点多了。李伟将采购回来的物资卸到屋里，随后提着大包小包东西前往知青点。当李伟来到知青点，却发现唐雪的宿舍是铁将军把门，他不在宿舍里。不用想也知道，这妮子肯定是去上工了。随后李伟找人打听了一下，今天的生产任务是除草，地点在小河湾那边。苞米地里，唐雪正在和生产队的其他人一同锄地，一边除草建苗。同乡张新瑶一边问道：小雪，你真的要嫁给李伟吗？都这样了，我还有其他选择吗？这也确实没有啥选择了，只是一旦你和李伟结了婚，你的户口就会落到青山县，以后再想回城就不可能了，你不觉得可惜吗？这也许都是命。李伟确实不是什么良配，如果你真的不想嫁给他的话，那就当这事儿从来都没有发生过一样。算了，新瑶，有些事情发生了就是发生了，就算是能逃避一时，难道还能逃避一辈子吗？小雪，你看那人是不是李伟？你的身体还没好，怎么这么快就上工了？我也没啥不舒服的，其他人都出去上工，我自己一个人留在宿舍，让人说闲话。说就说呗，反正下个月咱们就要结婚了，到时候你也不会再住在这里了，别人爱咋说就咋说。你真的要娶我？唐雪，你听好了，我不但要娶你，而且还要以最高的规格来娶你，我要给你一个风风光光的婚礼。听到李伟掷地有声的话，唐雪似乎也下定了某种决心。我等你，一起回去吧，我给你带了些吃的东西，帮你送到宿舍。不一会儿，两人就回到了知青点。李伟没有进唐雪的宿舍，而是将东西交到唐雪的手上，便准备离开。你小心点。知道他是担心自己摆摊被抓点刑，李伟笑着说道：放心吧，我有分寸，我打算明天来向你提亲，你准备一下。说完，李伟便转身离开了。回到家后，李山葵夫妇以及李娜正围着采购回来的大批物资发呆。虽然不知道这些东西值多少钱，但是想来没有几十块钱置办不下来。这些东西都是你搞回来的，这得不少钱吧？你哪来的那么多钱？确实花了不少钱，但全都是我挣来的。你当我们都是傻子吗？你一共也就出去摆了2天摊儿，能挣这么多钱？单靠摆摊儿当然挣不了这么多，不是还有卖蘑菇的钱吗？昨天那筐有点少，一共卖了40块钱。40块钱？李伟也不怪三姐不相信他，主要是以前的自己实在是做了太多的烂事儿了。明天我跟你一起去。行。原本李伟是不想带他去的，毕竟眼下上面对于个体经济的政策还是不太明确，现在摆摊的风险还是很大的。正好大家都在，我有件事想说，我想明天去向小雪提亲。应该的，礼节不能少。还他娘，你等一下去一趟张婆子家，让她明天当媒人。重生80年代，为了攒钱娶媳妇，李毅一大早便开始忙碌了起来。昨天做了150多份都不够卖，李毅决定今天再多做一些，还是和昨天的流程一样，到了县城先去国营饭店卖蘑菇。今天依旧是刘景山亲自接待的李毅，去皮之后，3大箩筐蘑菇一共有137斤，合计95.9元。卖蘑菇的过程前后不到15分钟，李娜真的被吓到了。喂，回神了？为啥喂？叫姐，一点礼貌都没有。咋了？被刺激到了？也不是，就是有点被吓到了。就这么一下会儿你就赚了小100块钱，这也太怕人了吧？呵呵，100块钱算什么？过几年就算是一天挣1万块钱都不算啥稀奇的。1万块钱，我的妈呀！一天1个万元户，那咋可能？姐，时代在发展，国家已经允许私营经济的存在了，市场的活力很快就彻底的爆发，必然会造就一部分人发家致富。姐。随后姐弟俩便来到了糖厂门口，还是和昨天一样，这里已经围满了等待买凉皮的工人们，一直忙到1点多才算是将最后一份凉皮卖完。由于今天要去知青点提亲，姐弟俩直奔城里的供销社。同志，你又来了。是啊，又来麻烦你了。今天要点啥？先买白面，今天要50斤，再给我来2尺棉布、2尺花布，带花的搪瓷脸盆2个，暖水瓶2个，毛巾2条，香皂2块，牙膏2条，雪花膏2瓶，红糖2斤，大白兔奶糖2包。同志，你这各样2份，是不是要结婚了？差不多，今天要去提亲。难怪你这么下血本，祝福你们白头偕老，早生贵子啊！东西都买好后，李毅与李娜踏上了回村的归途。但是就在他们走到距离碾子山村不到5公里的时候，突然看到前面的泥土路上躺着一个人，旁边还倒着一辆自行车。李毅没有犹豫，然后上前查看，躺在地上的是一个头发花白的老者，看起来应该有50多岁。此时他双目紧闭，脸上没有一丝血色。他不会是死了吧？李毅先是检查了一下老者的身体，并没有其他的外伤，应该是发病了。随后两人将老者送到了医院，而这个老者名叫王国光，是县玻璃瓶厂的副厂长。而此时李家又是另外一番景象，只见李家本就不大的屋里挤满了人，除了李山葵夫妇外，还有村里的几个李氏的族老，还有给李毅送蘑菇的那些半大小子们。按照计划，李毅应该是4点钟就能到家，然后等到6点半唐雪下工后就去提亲，直到快晚上9点了，都没见到李毅和李娜回来。山葵，那丫头和一娃子不会是出事儿了吧？
要不你还是到县里找找吧。话音未落，就听到外面传来脚步声。咋会这么晚？不知道今天有正事吗？姐，爸妈这里我来解释，你赶紧去至清点那和唐雪说明情况，我们准备一下就过去。爸，我们在回来的时候遇到一个昏倒在路边的老人，他的情况挺危险，我和三姐就把他送到了城里的卫生院，一来一回耽误了好几个小时，让你们担心了。人没事吧？我们走的时候人已经醒了，下来应该没啥问题了。此时女宿舍里几个女知青围在唐雪身边，说着各种安慰的话。小雪，李家那边应该是有事儿耽搁了，不会不来的。我今天上工的时候听人说李姨娘去了张婆子家，应该是请张婆子给说媒的。小雪莫哭，让你久等了，小姨就在后面，等一下就过来了。他真的会来吗？我们在回来的时候救了一个昏迷的老伯，把他送到医院后再回来就晚了。听到李毅是因为救人所有才晚来了几个小时，唐雪的心情顿时好了不少。小姨怕你担心，所以让我先过来和你说一下情况，他和我爹娘很快就会过来。小雪，你还是准备一下吧。唐知青，我们今天是代表李家向你提亲来了。你们虽然是自由恋爱，但是该走的程序李家一步也不会少。下面就让李家族老宣读婚书。两姓联姻，一堂缔约，良缘永结，匹配同称。看此日桃花灼灼，一世一家。补他年瓜瓞绵绵，尔昌尔赤。仅以白头之约，书向红笺。好将红叶之盟，载明渊谱。为迎娶唐知青过门，李家愿意出彩礼88元，米票、面票、邮票各2斤。此外还有棉布2尺，花布2尺，带花的搪瓷脸盆2个，暖水瓶2个，毛巾2条，香皂2块，牙膏2条，雪花膏2瓶，红糖2斤，大白兔奶糖2包。那这个亲就算是结下了，等看好日子，你们就可以结婚了。祝你们夫妻恩爱，永结同心，早生贵子。折腾到晚上10点钟，众人总算是各回个家了。在80年代，摆摊儿还是有风险的，一个不慎就会被判个投机倒把。第二天一大早，李毅过来的时候，就看到刘景山站在饭店门口，东张西望的，似乎在等人。李毅兄弟，你可算是来了。刘哥，你在这里不会是在等我吧？那可不，我都等了你1个多小时了。有啥事儿，刘哥你吩咐就行了，哪用得着你这个国营饭店的大经理在这里等我？不瞒李毅兄弟你，这2天市里的一位大领导在咱青山县视察，每天吃饭都在咱国营饭店。在吃了你送来的蘑菇后，那位领导很满意，希望咱们国营饭店能定时给市里的国营饭店供应一批蘑菇。李毅知道刘景山这是来和自己要货来了。刘哥，你也知道蘑菇这玩意儿属于野生的菌类，产量不固定，我确实做不到定时定量的供应。听到这话，刘景山眼里闪过一丝失望，但还是点了点头，表示理解。刘哥，山里面除了野生的松树菌和喇叭菌，此外还有野生的木耳、白银耳等其他山货，这些也都是不可多得的美味。以后松树菌和喇叭菌，刘哥你优先送往市里，咱县里就用其他菌类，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刘景山想了想说道，这确实是个办法。说完，两人随即将李毅带来的3大箩筐蘑菇称重算钱，187斤，一共131块钱。拿着钱走出国营饭店的时候，李毅感觉自己整个人都快飘了，却没防着一个人从外面急匆匆地跑过来，直接被他撞倒在了地上。对不起，对不起，我实在是有急事儿。李毅看对方身上穿着橄榄绿，还戴着大檐帽，显然是一个警察。我没事儿，同志，你要是有急事儿就忙你的去吧。那真的是太感谢你了。就在对方准备离开的时候，李毅突然想到了什么，然后急忙说道，等一下，同志，你还有什么事儿？李毅盯着他的脸仔细看了看，确认就是自己熟悉的那个人之后，当即从衣兜里掏出一个1元硬币，然后走到这个警察面前，直接将硬币放到他的上衣口袋里。老乡，我们不拿群众1针1线，这个钱不是给你用的，而是用来救你命的。我看你印堂发黑，近期有血光之灾，这个硬币你就装在这个兜里，不要拿出来，关键时候能救你命。救我命！说完，李毅头也不回的就离开了，只留下对方目瞪口呆的站在原地。离开国营饭店后，李毅的心情有些压抑。如果他没有认错的话，刚才那个警察应该叫王安国，是县里的刑警队长。而不出意外的话，就在这几天，他会在一次逮捕嫌犯的行动中牺牲。再次来到供销社外，李毅正打算进去，忽然看到对面有人向他招手，仔细一看，竟然是那天遇到的那个票贩小哥。有事儿？哥，你让我打听的工业券我打听到了，有一张自行车票，还有一台缝纫机，你要哪样？都要了。自行车票10块钱，缝纫机票8块钱，你看行吗？我还想要一张手表票和一张收音机票，
能搞到吗？手表问题不大，但是收音机票不好弄，得加钱。钱不是问题，搞到票就到这里找我，我基本上每天都会来。行，给我2天的时间。随即他直接走进了供销社，售货员也是老熟人了，看到李毅后当即笑着问道：同志，你咋天天来供销社？今天又要买啥？给单位采购米面，白面给我来60斤，盐来2斤，醋和酱油各来5斤。你们这里有自行车吗？有，昨天刚刚送来3辆。怎么，你要买？28的175元，26的165元。那给我来一辆26寸的吧。你还真来呀？那个年代在偏远小县城买自行车还是一件令人惊讶的事情。钱正好够，就买了。那好吧，你先交钱，然后我带你去挑车子。80年代在偏远的小县城买辆自行车，那是相当炸裂的一件事。一娃子，你老实和我说，你到底犯啥事儿了？李毅顿时一脸的懵逼，他犯事儿了，他自己怎么不知道？一娃子，你要是真犯事儿了，叔带你去自首，争取宽大处理，可不能藏着掖着，一旦被查出来，后果不堪设想啊！是啊，一娃子，可不能和政府作对啊！两位叔叔，我真的没犯事儿。你这小子，你要是没犯事儿，公社的那些干部们会专门调查你的情况，而且还要我们把你带到公社去。冯叔，听你这话的意思是，公社的人要查我，还要你们带我去公社？下午的时候，公社那边专门为你开了一场大会，你要不是犯了事儿，哪些领导们会这么大动干戈？难道是自己在糖厂门口摆摊的事儿被人举报了？如果是举报的话，工商和公安的人应该直接到糖厂门口抓人了，那会让公社的人代劳。冯叔，你想啊，要是我真的犯了什么严重的错误，公安早来抓人了，哪还轮到你们在这里说教？那公社那边为什么要调查你？这个我也不太清楚，他们不是要找我吗？那明天我就去一趟公社吧。行，明天我陪你去。第二天一大早，李毅就交代让自己3姐代为送货并出摊，随后便和村支书一同前往公社。你就是李毅？我是李毅，你们找我什么事儿？态度老实点，知道自己犯啥事了吗？不知道。不等对方开口，李毅上前一步说道：事情的经过冯叔和张叔已经和我说了，我也确实没有犯啥事儿。你们要是觉得我有什么问题，那就直接拿出证据，不然就别整这些有的没的。你这是什么态度？我的态度没问题，有问题的是你们。我们有啥问题？问题大了。首先，你们作为承上启下联系群众的基层干部，对于上级和老百姓的态度有问题，在摸不清状况的时候上纲上线的，这显得你们在拿着鸡毛当令箭，小题大做。被李毅这么好一通的对，包括黄主任在内的所有人的脸色都不好看。好一个牙尖嘴利的后生！要是没犯事儿的话，县委秘书为什么会特意打电话调查你的情况？人家是吃饱了撑的。你也别对着我吼，现在不是前几年了，你们想知道咋回事儿，我也想知道。随后，李毅突然想到了什么，然后问道：你们这里有电话是吧？有，你想干啥？有电话那还等啥？直接给县委那边打个电话问问不就行了？听到李毅的话，几个公社干部交头接耳地说了几句之后，都觉得说的有道理。随即，一名干部向外走去，显然是去打电话了。根据调查的情况，这年轻人属于那种很不上进的类型，但是现在看来完全不是那么回事儿。就在会议室里的气氛有些尴尬的时候，打电话的那个中年人回来了，也不知道那个中年人说了啥，就看到黄主任竟然直接站起来了，同时一脸震惊地问道：杨秘书真的这么说？千真万确，现在恐怕人就已经在路上了。小杨，东西都备好了吗？领导，已经备好了。那就好，对方可是我家老爷子的救命恩人，可不能怠慢了。很快，王安民就到了红旗公社。不知道哪位是李毅同志？你好，我是李毅。你好，我是王安民，也是王国光的儿子。非常感谢李毅同志仗义出手，这才保住了我父亲的性命。听到王安民的话，包括黄主任在内的所有人都惊呆了。李毅同志，为了表示感谢，我代表县委县政府授予你见义勇为积极分子的荣誉称号，并奖励现金200元。另外，我本人也给你带了一些生活用品，以表达我本人的感谢。王书记，荣誉证书和奖金是县里给的吗？是。那这个我就收下了，但是您私人送的东西我就不收了。看着王安民与李毅有说有笑的，周围的这些人惊讶的同时，也都暗叹李毅运气好。李毅在公社经过3省会谈后，随即骑着自行车去了县城。看到李毅过来，李娜当即高兴地说道：你那边的事情解决了？解决了。到底咋回事啊？公社那帮人吃饱了撑的调查你。今天这一路上，他一直在担心，唯恐李毅真出个什么事儿。也没啥，就是给我颁发了一个奖状，另外又给了200块钱。啥意思？人家为啥要给你奖状和钱？您还记得我订婚那天救了个老伯的事吗？那个老伯的儿子在县城当领导，得知我们救了他爹之后，所以打算谢谢咱们。没想到秘书传错了话，让公社给误会了。总而言之，这就是个大乌龙。我就说嘛，你小子虽然不学好，但也没胆子去犯法。李毅不想在这件事情上纠缠，当即转移话题道：姐，山货卖的咋样？
一共卖了153块钱。那个姓刘的大哥说了，咱们的山货里面有一种叫猴什么菇的，那玩意儿老值钱了，1斤就值5块钱。经李娜这么一提醒，李毅顿时想起来了，昨天那些小兄弟们确实采了一包猴头菇。下午4点钟进完货后，父子3人回到了村里。要不你以后就卖山货就行了，那个凉皮还是别卖了。为什么呀？爹，你又不是没看到小姨这生意多红火。我就是看到那买卖太红火了，所以才不敢让你弟继续做。别忘了，现在农业社还没有解体。李毅知道自家老爹在担心什么，农业社没有解体，国家实行的还是计划经济。爹，时代已经变了，国家已经允许私人经济的出现了。虽然咱们这边还没有实施，但是南方地区已经开始了。那就等咱们这边有了政策你再干，反正就算是卖山货你也能赚不少钱。爹，卖山货并不长久，等到入冬以后，蘑菇、木耳就没了。你现在不是小孩子了，你不为自己着想，也要为小雪那丫头想想。您知道我那天救的那位老伯的儿子是谁吗？谁？他叫王安民，咱们县的一把手。他还说了，以后有啥事儿可以直接找他，咱上面有人。李山奎知道儿子是啥意思，顿时沉默了。想到前几年打击投机倒把的严厉程度，他还是决定让儿子忍痛不要干了。如果儿子在上面真的有人的话，这事儿或许还真的可以干下去。随后，李毅和老爹说了一声后，便直奔后山而去。东子他们是怎么回事？毅哥，这不是村里人都知道我们跟着你采蘑菇挣到钱了吗？他们的爹娘就找到我，想让他们也跟着一起采蘑菇。他们太小了。毅哥，都是山里娃，采个蘑菇还是没问题的。你们想跟着我挣钱也行，回去让你们的爹娘到我家找我，咱们把话说清楚，我才敢带你们，不然可不行。不是李毅多心，而是有些事情他必须想到前面。随后，在李毅的指挥下，将10几筐清理好的各种菌菇、木耳抬回村儿。晚上一家人收拾了一下，便准备休息。这时，李毅突然对着父母说道：“爹娘，我有件事想和你们商量一下。”啥事儿？爹，我想建房子。建房子这事儿，李毅已经考虑了好几天了。他知道爹娘的想法是，等他和唐雪结婚的时候，就把他现在住的那间屋子整理出来，当成他们的婚房。李山奎沉默了半晌，然后说道：“怎么想起建房子了？西屋虽然小是小了点，但也能住不是。实在不行的话，等小雪过门后，我和你爹住西屋，你们小2口住东屋。盖房子需要钱，而你马上就要结婚了，也需要钱，要不缓缓再建。我现在手里差不多有500块钱，不知道够不够。”李山奎和张月红对视一眼，他们真没有想到，儿子在拿出彩礼钱以及买了自行车之后，手上还有500块钱。要是砖瓦房的话还差点，但土坯房的话足够了。我想建砖瓦房，今年先建3间，明年的话再把老屋也重新修一下，也盖成砖瓦房。你们要是同意的话，那我明天就去找冯叔，让他给我批宅基地。老屋回头再说，先顾你们自己吧。去的时候记得给老冯带2瓶酒。既然儿子手里有钱，他自然不会拦着。冯叔，我找你有正事儿。冯叔，你现在和王寡妇都不背人了吗？羞死了！我说你小子没事过来干嘛？何止是无事不登三宝殿？说吧，啥事儿？请您批块地。批地？你小子要干啥？我一个破支书可没那个权利。您老误会了，我是想盖房子，毕竟我马上就要结婚了，没个住的地方哪能行？冯凯顿时松了口气，批宅基地这事儿还真就归村里管，他批了也没人敢说啥。村里就这么大，你想要的那头的，但是咱可说好了，不能超过3分地。李毅算了算，1亩地大约有666平米，3分地那就是将近200平，而3间砖瓦房差不多是90平米，还能剩下100多平米的小院，但还是有点小了。冯叔，3分地盖完房子也剩不下多大点了，以后我还想在院子里种点果树和蔬菜啥的，也没地方，您多给批点呗。说着，李毅将2瓶酒递了过去。冯凯白了他一眼，说道：“村东头那块黑石头地，这些年长啥都不行。前段时间和你张叔商量了，以后不种了。你要不嫌弃，就自己划一块吧。”村东头的黑石头地，那可是块宝地啊！地下面全都是矿石，而且还是较为珍贵的木矿，只是村民们不知道。不嫌弃，不嫌弃，咱就说定了，就要那块地。一娃子，那块地的情况我可给你说明白了，大是大，但是基本上是种啥都卵球不成。你确定要那块地？对。就那块地了，不过您可要给我批大点。你要多大？5亩。滚！谁家宅基地能有这么大？最多给你1亩地。冯叔，1亩才多大呀？而且现在家家户户都有自留地，我家也得有吧？冯凯想了想，觉得李毅说的也有道理。那块地差不多有10几亩，我做主给你3亩半亩宅基地，剩下的2亩半是自留地。行，那谢谢冯叔了。说完，李毅就要离开。等一下，把酒拿回去。看您说的，送出去的东西哪有拿回去的道理？
再说了，这可是我爹让我给您拿的。他要是知道我把黑石头的给了你，我都担心他会到我家打断我的腿。李山葵回到家的时候，看到2瓶上好的高粱酒，皱着眉头问道：“你今天没去找你冯叔？”去了，地也批了。冯叔还说怕你打断他的腿。你小子就能胡咧咧？人给你批地，我为啥要找人家的麻烦？就因为2瓶酒吗？酒是小事儿，主要是冯叔江村东头那片的批给我了。你说的是那块啥都不能种的地？就是那块地。那块地咋能要？要了后房前屋后啥都不能种。不行，我去找他去。这不是欺负人吗？看到暴脾气的老爹又要暴走了，李毅当即上前说道：“爹消消气，这事儿不怪冯叔，他是支书，不怪他怪谁？怪我，是我强烈要求冯叔将那块地批给我的。你个败家子儿，你要那不毛之地干啥？是我求着冯叔把那块地批给我，主要是因为那块地足够大，我打算以后在那里搞个养殖场。”李山葵被儿子天马行空的想法给吓了一跳。这年头，虽然上面对社员们自家养殖牲畜的事情不怎么管了，不像前几年一家只让养3只鸡，猪牛羊马骡子毛驴都不让养。爹，我知道您老在担心啥，现在皖省那边包产到户已经实施2年多了，家庭连产承包责任制已经在一些省份作为试点开始实施了，到时候能不能吃饱就要看我们自己了。听到儿子的话，李山葵沉默。既然你已经决定了，那准备什么时候动工？越快越好，毕竟我们要建的是里软外硬，需要提前脱土坯的，从脱到晒干能用至少1个星期。那我明天就去找人，正好这段时间农活不太忙，应该比较容易雇到人。这事儿就交给爹了。自从知道李毅悄悄在县城做小买卖的事情后，许红的心思就活络了起来，早早的就来到县城附近守着李毅。当许红看到李毅是将蘑菇送到国营饭店之后，顿时觉得自己终于摸清了李毅挣钱的核心秘密了。许红在李毅走后，当即来到了国营饭店。同志，我们这里11点以后才会营业。你好，同志，我不是来吃饭的，我是想问一下，你们这里收蘑菇吗？收，当然收了。那多少钱1斤？这个要看品质，品质高一点的可以给到6、7毛钱。品质一般的也就3、4毛钱。听到1斤蘑菇可以卖到这么多钱，再想想村子后面的碾子山上尽是那玩意儿，许红顿时好像看到好多小钱钱向他招手。谢谢你了，同志，那我明天就给你们送1批过来。行。随后，许红怀着激动的心情离开了国营饭店，而他不知道的是，就在他离开饭店仅仅几分钟，刘景山来到了前台。现在通知个事情，除了李毅兄弟外，以后再有人来卖山货，一律不收了。主任，为啥不收了？咱们饭店蘑菇的用量不是很大，往市里供应的也不是很多。以前李毅兄弟一天也就110多斤也就算了，现在他一天能送好几百斤过来，足够咱们用的了，还收别人的干嘛？而许红还不知道，他的蘑菇生意还没有开始就夭折了。中午的时候，许红又躲在糖厂远处的小树林里，忍受着烈日的毒晒以及蚊虫的叮咬，极度的看着李毅含泪赚着大把的小钱钱。而许红可是知道，李毅给村子里的孩子们发的钱可不多，大孩子一天4、5块钱，小孩子的话也就1、2块钱。奸商，妥妥的奸商啊！许红暗暗决定，李毅的蘑菇生意他要抢，凉皮生意他做不了，那就毁了他。第2天上午，李毅早早的来到了国营饭店，而许红为了不让李毅知道是他在撬他的生意，而是等李毅交完货之后，他才悄悄咪咪的来到饭店。同志，我们这里不卖早点。同志你好，我不是来吃饭的，我是给你们送蘑菇的。我们这里现在不收蘑菇了。不收了？昨天不是还好好的吗？同志，收不收蘑菇，收谁的蘑菇是我们国营饭店自己的事情，请不要在这里胡搅蛮缠。小李，发生什么事了？主任，这位同志是来卖蘑菇的，咱们店里不收蘑菇了，他就不高兴了。是这样的，同志，我们国营饭店体量不大，现在采购的蘑菇已经足够我们消耗的了，所以就不再对外收蘑菇了。你还是到别的地方看看吧。怎么突然间不收了？同样的蘑菇，你们凭什么就收别人的，不收我的？刘景山想着这事儿不宜闹大，免得影响他们国营饭店的声誉。你带了多少蘑菇？要是质量还过得去的话，今天的我们就收了，但仅此一回，下不为例。许红听到这话，心里顿时松了口气。当蛇皮口袋打开的瞬间，刘景山的脸色都变了，一大半的蘑菇都碎了，没碎的都被擦伤了。同志，你的蘑菇质量不过关，我们不能要。咋就不过关了？蘑菇吃的时候不就是要切碎吗？又不影响使用。同志，你自己看嘛，你的这些蘑菇都碎了，我们能收吗？行了，你的蘑菇我们国营饭店是不会收的，你要是觉得谁会要你就找谁去。许红心里那叫一个气啊！他的蘑菇和李毅送来的蘑菇都是同一个山头上采的，凭什么李毅的蘑菇就合格，许红的蘑菇就不合格呢？这不是欺负人吗？原本他就打算今天去举报李毅，好为自己的蘑菇生意挪地方，现在出了这事儿，更加坚定了他举报李毅的想法。随后带着早就写好的举报信前往县公安局。第2天，李毅早早的就来到了糖厂门口，开始了今天的营业。
生意一如既往的火爆。只是凉皮刚卖了一半，就看到一辆警车停在了李毅的小摊前，几个身穿制服的佛伯乐从车上下来，并迅速将李毅给围住了。一看这架势，李毅就知道有麻烦了，随后就将李毅直接铐了上来。四周等待买凉皮的工人们看到这一幕，也纷纷四散而去，免得遭殃。这年头做买卖，不仅仅是卖家要被处罚，买家也有责任。随后，这些佛伯乐便将李毅带到车上。老公安看着一脸镇定的李毅，沉声问道：“做这个多久了？10来天吧。10来天还好，要是时间长了，那可真有可能被判刑的。你年纪轻轻的干啥不行，非要投机倒把，不知道这是犯法的吗？”知道，但是缺钱。缺钱也不是犯法的理由啊！照大家都缺钱，是不是都去犯法去？看到老公安的人挺好，李毅随即说道：“那当然是不行了，不过做买卖没事儿，毕竟上了要恢复和发展个体经济。”这个消息老公安自然是知道的，但毕竟政策这玩意儿还没有落实到位，他们也拿不定主意。你小子倒是知道的不少，但是眼下政策还没有落实到县里面，你的这种行为就是违法的。实话告诉你吧，这事儿我们本来是不想管的，但是有人在举报你，还专门到局里监督这事儿，我们不能不拘留你。听到这话，李毅顿时皱起了眉头。他原以为这些公安只是例行巡逻的时候看到了他，再或者是偶尔有人眼红举报了他。这是有多大的仇怨啊！很快就来到了县公安局，先把人带到审讯室，等一会儿去审问。是。但就在这时，又开进来一辆警车，而后就看到王安国从车上走了下来。王安国不经意地扫了一眼，却看到了一个熟悉的人影。看到李毅的第一眼，王安国还以为自己眼花了。兄弟，你这是投机倒把？咋就投机倒把了？做了点小买卖，被人举报了。王队，是有人举报有人在糖厂门口卖小吃的，我们就去了一趟，正好碰到这位同志，就带回来调查了。王安国顿时松了口气，只是摆小摊而已，算不了什么事儿。把手桌打开，另外将人送到我的办公室。李毅兄弟，让你久等了。没事儿，要不是王队的话，我定已经被关到审讯室里了。对了，李毅兄弟，你的事儿我刚才和老赵了解过了，小事儿一桩，这事儿就算了。那真的太感谢了。有件事儿我有点想不明白，以你的能力，完全可以找个正经单位上班，何必去做小买卖呢？你看不起做买卖的？那倒不是，但现在的环境你也知道，确实不适合做买卖啊。国家会放开个体经济的限制，那就一定会放开。到时候下海经商将会成为社会潮流，而我不过是快了别人一步，以前为经商大潮做准备，仅此而已。原本王安国还想反驳，但是想到李毅那神鬼莫测的能力，他到了嘴边的话，最终还是没说出口。我已经和治安大队那边打过招呼了，说你是我们刑警队的信息人员，摆小摊也是为了收集情报，以后见了不要为难你。听到这话，李毅差点笑出声来，这理由还真是一个字：扯。毕竟那个时候满大街都是摆小摊的，藏在这样的群体中收集一些简单的情报也说得过去。不过有了王安国这条粗大腿，李毅倒是对凉皮生意有了新的看法。自己虽然不能满大街的摆摊卖凉皮，但是却可以将凉皮批发给国营饭店啊。然而李毅不知道的是，就在他美滋滋的想着今后的商业规划的时候，村里却炸锅了。许红在确定李毅终于被抓了之后，心里那叫一个痛快，当即回去之后就将这个消息传了出去。很快整个碾子山大队都知道李毅因为投机倒把让公安抓起来了。重生80年代卖凉皮被抓，随后在王安国的关照下放了出来。从县局出来回到家已经是下午4点多了。得知李毅被抓之后，李家人给吓坏了。这年头投机倒把可不是小事儿，一个不慎那可是要被判刑的。有人说你被公安抓起来了，还要被判刑？被抓是真的，但是判刑纯属胡诌。你真被抓起来了吗？那你不会是自己跑回来的吧？说啥呢？你以为公安局是啥地方？想来就来，想走就走？不是说你投机倒把吗？人公安为什么要放你出来？我听说这罪虽然不重，但是再怎么也得关一段时间吧。李毅笑了笑说道：那是别人，我做这小买卖可是得到公安局同意的，自然不会关我了。这怎么可能？没什么不可能的，谁让我是你男人呢？一旁的李娜看到唐雪3下5除2就被自家小弟忽悠瘸了，急忙说道：小雪也是关心你，我还要上工呢。不上了，我去给你请假。再说了，你也得置办一些结婚用的东西吧。唐雪也有点懵了，这年头结婚不就是2个人将各自的东西一归拢，住到一起不就行了？有条件的就办个酒席，还有啥好置办的呢？那我明天和你一起进城。对了，你们怎么知道我被抓起来了呢？谁说的？消息是从知青点那帮男知青那里传出来的。李毅有点明白了，要说熟人里面最见不得他好的是谁，无疑是那帮闲的蛋疼的男知青了。媳妇儿，问你个事儿，你们知青点这几天谁经常请假？好像是许红吧，其他人都在正常出工。随后李毅就匆匆出门去了。
几个知青正围坐在大杨树下吹牛打屁，而今天的八卦主讲就是许红。你们是没看见那些公安有多狠，他们一脚就踢翻了那个二流子的摊子，那油盐酱醋撒了一地。二流子看到情况不妙就想跑，公安们哪能让他跑了？几人左右包抄，3下5除2就将他给摁住了，然后一群人对他拳打脚踢。就在许红说的起劲儿的时候，就听李毅冷冷的说道：“老子怎么不知道自己被人收拾的这么惨？”看到李毅之后，许红就像是见了鬼一样，惊恐的说道：“你怎么出来了？”哼，老子要是不出来，还真不知道你个乌龟王八蛋这样败坏老子的名声。没有，误会。看到李毅气势汹汹的样子，其他知青就知道他绝不是来和他们谈天说地的。当即有人站了起来：“李毅，你要干嘛？这里是知青点，由不得你放肆。”李毅认的这个人，他叫周光亚，是知青点现在的小组长。你是要替那个王八蛋出头吗？是又怎样？话音未落，就看到李毅直接上前一记顶心中，周光亚直接将其顶飞了5、6米。还有谁要替姓许的出头？看到没人在逞英雄，李毅一步一步向着许红走去。你不要过来，我可要喊人了！喊啊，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就算你喊破喉咙都没用。李毅，你要是今天敢打我的话，我明天肯定去公社告你去。然而回答他的却是一记响亮的耳光，直打得许红嘴角鲜血直流。公社算个屁！你不会是忘了县公安局你都连着去了几天，硬是让公安将老子抓起来，但是老子还不是出来了。此话一出，在场所有的知青们都愣住了。如果不是你举报的，你怎么会知道老子被公安抓走了，而且还在这里散布谣言，说老子是因为投机倒把被抓的，还会被判刑？你敢这么说，就是因为这投机倒把的罪名就是你个王八蛋给老子安上的，你就不敢承认了，怂货！被李毅这么一击，许红也怒了，大声吼道：“你才敢做，不敢承认呢？你难道没有往县城倒卖蘑菇吗？没有在糖厂哪里摆摊做买卖吗？这难道不是投机倒把吗？”说着，李毅对许红就是一顿暴打。对于这样的人，他是不会手下留情的。而就在这时，知青点外跑来2个身影。李毅回头一看，发现是唐雪和3姐李娜，当即便停了下来。唐雪看着地上被打得哀嚎不止的许红，顿时有些不安，急忙说道：“你怎么能打人呢？这个王八蛋该打！这小子眼红，我往县城送蘑菇，竟然偷摸着去县公安局举报我，还硬是给我扣了一个投机倒把的罪名，完全要整死我的节奏。”听到李毅的话，所有人眼神都充满了愤怒。就在这时，一个浑厚的声音响了起来：“许知青，小易说的是不是真的？你是不是真的去县里举报小易了？”不知道啥时候，村支书冯凯竟然来了。许红躺在地上哼哼唧唧，却没有回答冯凯的话。许知青，不是我说你，这事儿你办的就不地道了。你要知道，小易一旦被抓了，受到牵连的可不仅仅是他一个人，生产队长，我这个村支书，还有公社的那些领导们都可能受到牵连。周知青，你是知青小组的组长，你说吧，这事儿怎么解决？那要不这样吧，让许红给李毅兄弟道个歉吧。道歉值几个钱，幸好我弟弟没被判刑，不然的话，就算是活剐了他都是轻的。单道个歉确实是轻了点，让他再赔李毅10块钱吧，也算是给他一个教训。好，10块钱我出，但是得下个月给，我现在真没钱。一娃子，你觉得呢？我没啥意见。而李毅见自己的目的已经达到了，也不在这里久留，当即准备回家。第二天一大早，李毅带着李娜和唐雪一同前往县城。李毅一如既往的前往国营饭店交蘑菇，然后让3姐交给店里的工作人员过秤。而李毅则是带着唐雪去了刘景山的办公室。是李毅兄弟过来了，这位是？这是我媳妇儿，叫唐雪。刘哥，这次过来是有个事儿想和你谈谈。我这段时间除了给你这里送蘑菇外，就在城郊糖厂门口摆摊卖凉皮，生意非常的好，几百份凉皮1、2个小时就能卖完。原来糖厂门口摆摊的那个年轻人，竟然是李毅兄弟你呀！我这几天还寻思着，想抽时间去看看到底是什么神仙美食，竟然能让糖厂那几个满肚子肥油的家伙念念不忘。没想到竟然是李毅兄弟你呀！李毅笑了笑说道：“我还真不知道这事儿。不过刘哥既然听说过这事儿，那我就直说吧。我想和你们国营饭店合作卖凉皮。那李毅兄弟，你想怎么合作？就是我给你们国营饭店每天送1批凉皮，价格呢按照批发价计算。至于你们饭店卖多少钱，我不插手。我摆摊的价格是1份2毛，外加2两面票。至于批发价的话，我可以给到你1毛5，且不要面票。”听到李毅的话，刘景山真的是心动了。我看行，那李毅兄弟，你今天可以先留上一部分，咱们试试看。谈妥之后，李毅这才放心的带着2女离开了国营饭店。都说公共一体，我看你已经忘了自己的根本。从国营饭店出来之后，李毅带着唐雪和李娜直奔供销社。李毅先让3姐带着唐雪挑东西，而他去找票贩子换了一些粮票和布票。刚进去就听到里面乱哄哄的，仔细一听，似乎是有人在吵架。很快他就看到和人吵架的不是别人，正是自己的3姐李娜。李毅当即走了过去：“姐，咋回事？”“毅，他欺负人。”
我和小雪看上了那张红色的被面，想买回去给你们做一床喜被，但他却一脸的不耐烦，还拿话挤兑小雪。我怎么欺负你了？不就是让你们买不起不要么？我有啥错？你知道那套喜被多少钱吗？足足18块钱，你们能买得起吗？你咋就知道我们买不起？你是不是觉得她们2个女同志打扮的不如你这么花枝招展，就觉得她们不配接受你的服务？不配。都说工农一体，我看你已经忘了自己的根本。别管我们穿的好与不好，但是我们也是活得堂堂正正，没吃你家1粒米，没穿你家1寸布。你在我们面前显示什么优越感？再看看你们是怎么做的，吃着我们种的粮，却用这种态度做事儿，还美其名曰为人民服务，不觉得骚得慌吗？此时就听人群里有人大声叫好：说得好，这话说得太对了，就得这样，一个个鼻孔长到脑门儿上了，不知道用啥地方出气，买个东西还得受他们的嫌弃。就在这时，一个中年人走了进来，然后大声说道：都吵吵啥呢？不知道这里是供销社吗？你哭啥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了？谁欺负你了？是他欺负我。你是什么人？凭什么欺负人？不知道这里是供销社吗？你不说我还以为这里是什么黑心商店呢。你这话是什么意思？你这是抹黑我们供销社？就你们这工作态度，还用得着我抹黑吗？看看大家伙的眼神，你就应该知道有多生气。周凤梅同志，到底是怎么回事？主任，就是他们没钱买东西，还一直问这问那的。还有我上手摸我们很贵的那床被罩，所以我就说了他们2句，没想到这位同志就对我大吼大叫。很多贵重的商品我们都要给领导们准备的，你们摸脏了摸坏了，我们怎么卖给其他人？听到这话，李毅顿时气笑了。这供销社只是政府统购统销的单位，所有的商品都是给老百姓准备的，并不是什么贵的东西就是给领导准备的。我看这事儿还是报公安和纪委吧。这和公安纪委有啥关系？你和这位女同志之间这情况也不大对劲儿，哪有女同志受了委屈就往领导身上扑，还哭哭啼啼的？所以我有理由你们搞不正当男女关系，这也需要纪委同志查查。就这男的和那个女售货员之间的那点猫腻，李毅一眼就看出来了。你这是诽谤，我可是有权告你的。不用你告，我这就去让公安和纪委的同志过来。这位同志，我承认这事儿是周凤梅同志的工作态度有问题，我让他给你道歉，这事儿就这么算了，行吗？我不道歉，我没错。闭嘴，这事儿由不得你，赶紧道歉，不然明天不要来上班了。好你的顾同福，我这样一个年轻貌美的黄花闺女都让你霍了，还要开除我，我要去县里面告你去。此话一出，所有人一片哗然，一时间众人看向这2人的脸色都变了。而就在这时，不知道谁喊了一声公安来了，就看到几个穿着制服的公安同志走了进来，为首的还是自己的熟人。公安同志，我要告他们搞阶级歧视，看不起普通百姓，还羞辱人。另外，我还要举报这2位乱搞男女关系。刚才那个女人说的话已经证明了这一点，在场所有人都可以为我作证。随后2人便被带走了。完事之后，李毅带着唐雪和李娜在柜台前面疯狂采购物资，让在场的所有人都见识了一下什么叫豪横。各车间的工人们注意了，门口摆摊儿的小同志又来了。这样的广播一连响了3遍，一个40多岁的中年人突然问道：广播室那边怎么突然播报这事？这不是胡闹吗？邱主任，你是管这一摊的，要不你去查查？我不知道这事啊，也没交代过广播室那边说这事，这就去看看咋回事。这时厂长梁玉奎突然说道：不用查了，是我让广播室那边说的，是公安局那边的一位朋友托我这样做的。他说门口那位小同志摆摊并不违法，昨天他们没搞清楚状况，影响了他的生意，所以拜托我照顾一下。听到梁厂长的话，在场的众人都陷入了沉思。此时厂区外的小摊前早已经围满了工人。唐雪是第一次陪着李毅出摊，根本就没有想到他的这小买卖会这么红火。就在李毅在这边忙碌的时候，就看到糖厂领导们走了过来。小同志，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们糖厂的梁厂长。您是厂长同志啊，真的是怠慢了。小同志，我们3个人，你给来3份凉皮，再来上12个白皮饼子，多放辣椒。好嘞，各位稍等。别看这些厂长、副厂长的行政级别一般，但是在这个厂子里，他们那就是土皇帝，权力大得很。重生后的李毅第一次带媳妇进城，就遭到店员的歧视。糖厂摆完摊回到村里，李毅便和唐雪来到了后山，孩子们已经在水库大坝那边等着了。看到2人过来，孩子们当即叽叽喳喳地向李毅汇报着自己今天的战果。唐雪不时看看李毅，似乎有什么话要说，但是又好像有些不太好意思。咋了？这事让你整得我有些怪怪的。有件事我想求你，但是又不知道该不该开口。啥事儿？你说，你是我媳妇儿，有啥不好意思的？我想求你帮帮新瑶他们。你也知道，我们几个是整个知青点仅剩的女知青了，剩下的要么调回城了，要么考走了。他家里的条件本身就不太好，
父亲是残疾，母亲身体也有病。如果可以的话，我想求你带着他们几个采点蘑菇山货挣点钱，改善一下生活。李毅笑了笑说道：你既然想帮帮那些小姐妹，那也没问题。你让那几个女知青将采回来的蘑菇交给你，我帮你将蘑菇运到城里卖钱，你再把钱给他们不就行了？唐雪眼睛一亮，顿时高兴地说道：那行，我回去和他们说说。对于能帮上张新瑶他们几个，唐雪是打心眼里感到开心。看着唐雪开心的样子，李毅心里极为感动。媳妇儿你真好看。我好看还是王雪梅好看？经唐雪这么一提醒，李毅顿时想起来了，王雪梅不就是隔壁村那个村花吗？他的那对大灯确实雄伟，自己前世可是被他那对大灯迷得五迷三道的，还为他直接拒绝了唐雪求娶的请求，这才发生了后面的悲剧。第二天一大早，李毅和李娜便早早的起床做凉皮。上午9点半，李毅独自来到了国营饭店，远远就看到2个熟悉的人影。李毅兄弟，你可算是来了。对了，我昨天上午给糖厂的老梁打了招呼了，以后你安心在那里摆摊吧，没人敢把你咋样。破案了，糖厂的那些领导在县里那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怎么可能全都到他的小摊前吃凉皮？原来是王安国给他们打招呼了，怪不得态度一个比一个好。谢了，兄弟之间不提谢了，不然的话我们2个都不知道要说多少句感谢的话了。李毅突然想到一件事儿，然后稍稍沉思了一番后，还是开口道：王队，你和那位梁厂长关系咋样？老梁之前是我家老爷子手把手带出来的徒弟，和我们家私交不错，怎么了？看到李毅欲言又止的表情，王安国再次说道：李毅兄弟，你要是有事找他的话，尽管开口，他要是办不了的话，我再给你找其他人。你们误会了，我倒不是有事需要帮忙，只是梁厂长这个人的气运似乎不大好啊。李毅兄弟，你是不是又看出什么了？李毅点了点头，而后说道：实不相瞒，昨天中午的时候，那位梁厂长带着几个糖厂的领导光顾了我的小摊儿，出于职业习惯，我看了一下他们的面相。老梁的面相是不是不太好？梁厂长的面相倒也还可以，只不过他印堂发青，意思是他这段时间可能要有意外之灾，轻则被撤职，重则有牢狱之灾。李毅兄弟，那这事儿能不能破？能。那还是那句话，良言难却该死鬼，此辈普渡自绝人。我可以提醒他，但是听不听那就看他自己的了。见李毅愿意帮忙破局，王安国当即说道：道理我懂，还请李毅兄弟出手，事后我让他亲自登门拜谢。如果他们愿意相信我的话，那就尽快停工检修一下厂房和设备，要是不相信的话，那就当我啥都没说。由于忙着要去糖厂那边摆摊儿，所以李毅没有多聊。结算完钱之后，就离开了国营饭店。王安国过来的时候，梁玉奎正在给厂子里的干部们开早会。这段时间，糖厂的生产任务很重，今年上面给他们制定的生产任务比去年提了20%。回到办公室，梁厂长看到是王安国，当即笑着说道：是安国呀，今天是什么风，竟然把你小子给吹来了？西北风，含沙带土的那种。这是咋了？出啥事儿了？梁哥，你们厂现在的生产任务重不重？重，我们这段时间都快忙疯了，我刚刚才安排下去，从今天起各个车间全部实施3班倒，人歇息机器不能停，必须得确保生产任务超额完成。听到这话，王安国心里顿时生出一股不祥的预感。梁哥，你们这样做的话，那机器设备能承受得住吗？没问题啊，以前也经常这么干。王安国面色一凝，严肃地说道：梁哥，我想让你暂时停工，检修一下厂房和设备，行还是不行？你总得给我一个理由吧。理由的话我暂时不能说，但是你相信我，我是不会害你的。梁厂长沉默了，他相信王安国肯定不会害他，这样做肯定是有充分的理由的。思之再三，梁厂长点了点头说道：除了厂房和设备外，还有其他要求没有？梁哥，糖厂的情况你比我清楚。总而言之，这次你们就当是一次安全隐患大排查，不管是什么地方，只要存在隐患，就坚决不能放过。好，我这就安排。重生后的李毅凭借着前世的记忆，帮助糖厂化解一场空前的灾难。第二天，李毅一如既往地来到糖厂门口摆摊儿，不过刚过来就被看大门的朱大爷告知，今天厂子里正在进行安全大检查，所有职工在大检查结束前都不允许出厂门。前世青山县糖厂因为生产车间的钢梁突然断裂，事故直接造成60多人遇难，还有超过200人受伤。随后李毅去了青山县纺织厂，而后便将摊子支起来，准备先在这里对付一天。纺织厂还是以女性为主，所以这点凉皮很快就卖光了。下午，李毅回到村，直接去了村东头，远远的就看到原来那块黑石头地有不少人在忙碌，而现场更是堆满了石头、红砖等建筑材料，甚至于李毅还在人群里看到了唐雪。看到这一幕，李毅顿时吓了一跳，他可是知道这妮子的肚子里已经怀上了他的娃。我来吧，
以后不要干这种重活了。听着李毅这一番埋怨，这狗粮吃的是猝不及防。李娜则是白了弟弟一眼，这小子眼里现在只剩下小雪了。行了，你歇会儿。大家都在忙，我一个人坐着像啥事儿？随后，李毅又将父母都叫了过来。小叶，大家都忙着呢，你把我们叫过来是有啥事儿吗？他很了解自己的儿子，看这架势根本不像是和他们商量的，这是来通知他们的。爹，我想把里软外硬换成全砖，你觉得行不行？虽然说里软外硬在这个年代也已经很不错了，但是李毅还是觉得全砖的更好一些。那也行，我明天再让你有根叔去砖厂拉2车红砖回来，只是可惜那些土坯了。土坯也浪费不了，正好用来垒院墙。那也行。爹，房子盖的时候你一定得盯着点，尤其是把我画的那个下水给弄好，还有那个洗澡房和厕所，那可是给你儿媳妇儿弄的。听到这话，唐雪顿时羞得满脸通红。晚上吃饭的时候，李毅宣布了一件事情，那就是以后唐雪要在家里吃，不吃之清点的集体食堂了。听到这话，不管是唐雪还是李山葵夫妇都愣住了。这不大好吧？毕竟我们还没结婚呢。有啥不好的？反正也就10天半个月的事儿了，迟点早有啥关系？就是早点过来也好。我可是听说你们知青点的伙食可不咋地。其实我让你提前到家里吃饭也是有其他考虑的，我是想每天和你多待一会儿，咱们培养一下感情。其实李毅还有一点没说，那就是现在唐雪的肚子里已经有了她的娃。三姐，你和小雪以后都不要上工了，可好？不上工那干啥？小雪读书，你学着做生意。现在世道变了，光靠在地里刨食虽然饿不死，但是也富不了。江浙地区已经实施个体经济试点改革了，全面放开私营经济也是迫在眉睫。我们想要过上好日子，就不能一成不变。那也不能不上工啊，万一分不到口粮可咋办啊？以咱们家现在的情况，还用担心没粮食吃吗？说着，李毅取出一叠薄薄的信纸，然后说道：这是我这大半个月来的账本，除掉分给孩子们以及进货用掉的，还有就是给我爹拿去盖房子的。现在我手里还有4260块钱。听到这话，在场所有人的人都愣住了。他们都知道李毅这段时间没少挣钱，但是怎么也没有想到他现在竟然还有4000多块钱。这4000多块钱相当于普通工人10年的工资。爹娘，咱们家不缺吃饭的钱，但是想要过好日子就不能随大流。你想让你三姐跟着你做买卖？我姐有做买卖的天赋，但是呢却没啥经验，所以我想亲手教她。以后咱们家不仅仅要有钱，而且还得有文化。咱们李家的后人不能只懂扒拉钱，还得拿得起书本，而这个重任就交给小雪了。唐雪俏脸一红，但还是有些激动地说道：我肯定好好学习，争取考上大学。李山葵知道儿子一旦确定的事儿，那是8头牛都拉不回来，索性也就顺水推舟。既然你觉得行，那就这么办吧，有我和你娘在，饿不着你们的。第二天，李毅远远的就又看到了王安国等人站在国营饭店门口，像个门神一般等着他。李毅让李娜与刘景山交接货物，而他则是带着唐雪跟着王安国来到了饭店里面。王哥，你这人好歹也是个刑警队长，这天天到国营饭店门口迎接我，你就不怕别人说闲话吗？那我有啥办法？也只有在这里能带到你。李毅兄弟，你还没有给我介绍这位姑娘呢。唐雪，我媳妇儿，城里的知青。原来是弟妹，我是王安国，县刑警队队长，是李毅的好兄弟。王队长好。简单的寒暄过后，李毅当即问道：王队，你大清早的来这里是有什么事儿吗？你这家伙是明知故问。昨天经过大检查之后，确实发现了大量的安全问题，其中最让厂里的领导们感到后怕的是厂里的电路竟然出现了电阻熔断等情况。要不是你提醒的话，以这段时间他们的工作强度，十有八九是要发生安全事故。就查出点这问题，不对，你让继续查。李毅兄弟，那有什么重点检查的方向没有？李毅沉默了半晌，说道：让他主要检查厂房的建筑安全。说着，王安国从兜里取出一个信封，然后递到了李毅面前。谁给的？肯定不是我了，是梁厂长给的。李毅这才将信封接了过来，而后说道：他给的我就收了，不过你让要特别的注意，在安全隐患没有排查出来之前，尽量不要恢复生产。行，我这就去和他说。李毅知道不出意外的话，今天糖厂的职工们肯定不会再出来了，所以便去了纺织厂那边。由于给了国营饭店一部分，剩下的只有100多份凉皮，且李毅也有心锻炼李娜，所以他让李娜独自摆摊儿，结果半个小时就被他卖了个精光。小易，你觉得姐今天表现如何？好，非常好。那姐以后和你一起摆摊如何？你去糖厂那边，我去纺织厂。不行。为什么不行啊？人只是默认我摆摊了，但并不等于说也不管你。你不看我，即便是这样也不敢到城里做，又是怕被人举报。那我学习做生意还有啥意义？当然有意义了，我打算将糖厂这边的摊子交给你来负责。那你呢？我当然是老婆孩子热炕头了。唐雪则是一脸羞红的说道：狗嘴里吐不出象牙，凉皮生意冬天就不好做了，
趁着有时间，我得再想点其他挣钱的门路。第二天到了国营饭店，就看到门口停着一辆小吉普，透过车窗的玻璃，李毅一眼认出车上的人竟然是王安国。李毅兄弟，王队，你们刑警队这么闲吗？闲啥闲？没看我们一个个都顶着黑眼圈吗？随后李毅便上了吉普车。我现在好奇的是，你正事儿不干，这是要带我去哪里啊？不瞒你说，是我师兄想见你。你师兄他见我干嘛？我师兄你也见过，就是糖厂的梁厂长。这么看来，糖厂的问题找出来了，那他这次见我是干嘛？要谢谢我吗？找出来了，还牵扯出一个惊天大案。昨天我师兄再次组织了厂子里的技术团队，对全厂的厂房建筑都进行了检查，结果发现2个厂房的钢梁出现了严重的隐患。糖厂的主管安全生产的副厂长在1号和3号以及后面的多个生产车间、库房的建设中存在以次充好、偷工减料的行为。我师兄听说这事儿是你特意让我提醒他的后，所以再三请求要见见你这位高人。听到王安国的话，李毅心里暗暗震惊。很快，车子便来到了糖厂大门口。师弟，你说的那位高人不会是这位小兄弟吧？师兄，你猜的没错。李毅兄弟，老哥我也不说别的了，这次的事儿真的是太感谢你了。要不是你的话，不仅仅我这个厂长要倒霉，1线工人也不知道要死伤多少。这次厂子里不少人被抓起来了，空出了不少位置，不知道李毅兄弟有没有兴趣来糖厂干个保卫科长或者是办公室主任呢？面对梁厂长的邀请，李毅表现得很淡定。多谢梁哥的赏识，但是我可能要辜负您的美意了。我没有进厂的想法和打算。李毅突然想到了一件事情，而后说道：梁哥，我自己确实是没有进工厂的想法，但是能给我2个进厂的名额吗？没问题，不过只是普通岗位，干部岗位只能给你。不用干部岗位，普通岗位就行了。那行，啥时候上班？你直接把人送到我这里就行了，我让人给他办理入职手续。那多谢梁哥了。其实我今天让安国将李毅兄弟请过来，主要是2件事情要请你帮忙的。第一件事呢，我想让你看看这事儿彻底解决了没有。眼下你们的危机虽然算是过去了，但只是安全生产方面，实际上你们厂子现在还隐藏着更大的危机。这话可把梁厂长给吓坏了。这次的危机就差点将他们全部给送到监狱里，那更大的危机那还不要人命啊？现在说为时尚早，等国家放开对私营经济的管控再说吧。你们也不要多问，年底的时候自然见分晓。这第2件事呢，想和李毅兄弟订一批凉皮和白皮饼子。订凉皮和饼子要多少？凉皮每天800份，饼子的话600个，连续订1个星期吧。我吃过你做的凉皮，好吃不贵。我打算在接下来的这段时间，每天给全厂的职工们加1次餐，就吃凉皮和白皮饼。放心吧，明天中午前800份凉皮和1600个白皮饼肯定会准时送到您这里的。从糖厂出来的时候已经是12点了，梁厂长非要留李毅吃饭，但是却被他拒绝了。车子出了糖厂的大门，没看到李娜。王安国疑惑地问道：你姐呢？咋没看到她？应该是去了纺织厂那边了。前2天糖厂这边不是安全大检查了吗？职工们都不允许出厂门，所以我们临时把摊位转移到了纺织厂那边了。那行，我把你送过去吧。果然，当小吉普来到纺织厂的时候，远远的就看到了李娜在那里忙碌。王安国就要将车子直接开过去，李毅当即制止了他，同时说道：你这车子一过去，现场的那些女工都跑了，忘了这茬了。看到李毅正要下车，王安国突然说道：李毅兄弟，下周2你得把时间腾出来。啥事儿？我家老爷子60大寿，想请你过去。李毅盘算了一下，距离下周2还有6天的时间，自己应该有时间。行，到时候我到县局找你。李毅刚下车，却看到王安国也下来了，而后就看到王安国当着他的面从后备箱搬下2个蛇皮口袋。啥东西呢？师兄给你的礼物也没啥，就是他们厂子生产的白糖和红糖，不值钱。说完也不等李毅说啥，王安国直接上车，而后一脚油门便消失在了远处。李毅看着眼前这2蛇皮袋的糖，不由得摇了摇头。糖在眼下这个时代可是紧俏货，1斤白糖的价格也长期稳定在8毛钱1斤，而且还得有糖票。算算这次事件，梁厂长先是给了200块钱的感谢费，又给了他2个正式工的名额，再加上这2大袋糖，这诚意真的是满满的。下午1点多，李娜那边终于收摊了，李毅当即过来帮忙。这是啥东西呢？糖，1袋白糖，1袋红糖。哪来的这么多糖？怕是有100斤吧？糖厂的那位梁厂长送的。李毅也没有隐瞒，将事情说了一遍，只是说自己机缘巧合下知道了糖厂的厂房存在安全隐患。当他听到糖厂那边给了李毅2个正式工的名额，顿时惊喜地说道：是不是咱们家里要出2个工人了？咋？你想去？可以吗？不可以，这2个进厂的名额，我打算送给大姐和大姐夫。大姐和大姐夫，
为什么？见李毅似乎不想聊这个话题，李一娜也没有追问。回到家，李毅再次赶往了新房子那边。虽然只是几间砖瓦房，比起后世他所拥有的豪华别墅差远了。娘，我爹哪去了？去镇上拉领子去了，估摸着也快回来了。今天怎么回来的这么早？卖得快，所以就回得早。正说着，外面突然传来一阵铃铛声，很快骡马车就来到了新房前面的空地上。李毅这次看清楚，车上面搭的全都是直径20-30公分的原木。你咋来了？有事儿？也没啥事儿，就是想看看房子建的咋样了。挺顺利的，明天上梁挂船子，后天就能封顶扣瓦了。我看这活干得挺麻利的，别到时候你多给各位叔叔伯伯结点工钱。这儿交给我就行了，没啥事儿就回去吧。晚上，李毅亲自下厨做了一桌丰盛的晚餐。李娜叽叽喳喳的和唐雪说着今天进城摆摊发生的事情，当然也说了有人送了李毅2大袋糖的事儿。听到这事儿后，李山奎当即皱起了眉头。小易，这是咋回事？爹，这事儿我正打算吃完饭和您来说呢。其实也没什么，就是前2天我帮了人家糖厂领导一个忙，人为了还我人情，所以就给了我2袋子糖。帮就帮了，咋还收人家的东西？我也不想要，是人家非要给，而且还是让刑警队的那位王队长送过来的，不收不行啊。话音未落，就听李娜这个大嘴巴再次说道：人家不仅仅给了小弟2大袋糖，还给了他2个进厂子的名额。啥名额？就是糖厂普通工人的名额。听到这话，李山奎有些激动地说道：真的吗？也就是说你和小雪以后能进城里上班了？在他们看来，能在厂子里有个正式工的身份，可比在外面摆小摊儿更有出息。理论上确实是这样的，不过我没打算去厂里上班，也不准备让小雪去。你说啥？我知道您老想让我和小雪有个稳定的工作，然后把小日子过好，但是您老想过没有，我已经对我们的生活有了更好的规划。啥规划能比去厂子里上班还好？我以后肯定是要做生意的。那您老可知道，我这2天随便出去谈了2个单子，就能入账1-2千块钱，相当于我进厂好几年的收入。您老觉得这个帮我上的有啥意思？啥单子？哪来的1-2千块钱？而其他人也是一脸惊讶地看着李毅。这几天县里开大会，国营饭店负责提供伙食，李主任为了省事儿，就像我这里每天订购400份凉皮，今天已经开始送了。此外，糖厂要给职工们发福利，所以梁厂长也向我订购了1批凉皮和白皮饼子，每天800份凉皮，1600个白皮饼，连续供应1周。此话一出，所有人都愣住了。李山奎终于明白儿子为什么看不上厂子里那点的死工资了。想想他一天入账就大几百块钱，相当于在厂子里干好几年，换了谁，谁也不愿意去。你既然不去，那要人家这2个名额干嘛？我大姐和大姐夫。李毅家里一共4姐弟，大姐李梅，二姐李兰，三姐李娜。李一排老幺，大姐和二姐都早早的嫁人了。虽然嫁的地方距离碾子山村并不是很远，但是却很少回来。对于2个出嫁的姐姐，李一是心存愧疚的，尤其是大姐。怎么想着你大姐和大姐夫呢？爹，您知道大姐这几年过得好不好吗？上次问了，她说你姐夫对她挺好的，挺体贴的。你们也知道，我姐夫在林场给人看树，常年不在家，而且他也做不了家里的主。我姐常年面对的可是公公婆婆以及小姑子，他们可没把我姐当家人看待。具体情况我就不说了，我不想让我大姐继续待在那个家里受欺负。不是说你姐夫忙完这几天，我去一趟局子啊？要是杨家那2个老东西敢欺负梅子，老子和他们没完。爹，这事儿您就交给我处理吧，保证不让我姐受欺负。吃完饭后，李毅将唐雪送回至清点，随后便准备第2天的东西。由于需要的量太大，所以得提前准备。唐雪那个女人凭什么挣钱不带我们？不就是傍上了村里的2流子吗？气死老子了！自从男知青发现唐雪带着那些女知青每天进山里采蘑菇挣钱，却不带他们后，他们就心里憋着坏。周哥，你倒是说句话，咱们可不能就这么算了。你想咋样？人不带咱们，我们有啥办法？老子干不成，他们也别想干。明天老子就上山，将那些烂蘑菇都踩碎了。后山林子那么大，蘑菇遍地都是，你能采得完吗？他们这属于投机倒把，是在挖社会主义墙角。咱们可以到公社举报他们。你们觉得举报有用吗？如果真有用的话，许红就不会被那个王八蛋打得那么惨了。许红，你老实说，那天你有没有举报李家那个2流子？许红略作犹豫，最终还是点了点头，说道：是我举报的他，因为那个2流子让国营饭店的那些人不收咱们的蘑菇，他想做独家买卖，我气不过才这么做的。你亲眼看到李家那个2流子被公安抓起来了？我亲眼看他被抓起来了，但不知道为什么傍晚的时候就又被放出来了。如果我没猜错的话，那家伙县里有关系，帮他把事情摆平了。李家在县里有关系？前段时间听公社的人说，李一那小子在路上救了一个县领导的父亲，可能是仗着对方的关系。而众人听到周光亚的话，都忍不住沉默了。而就在这时，许红突然说道：我有个想法，或许可以让他们的蘑菇生意做不成。什么想法？大家都知道李家那个2流子的蘑菇都是被送到了国营饭店，
现在全县也只有国营饭店有这么大的消耗量，我们只要让国营饭店不收李毅的蘑菇不就行了？国营饭店为什么要听我们的？他们当然不会听我的。但如果他们从李毅这边进回来的蘑菇吃坏了人，你们说他们还会不会要他的蘑菇了？人家送了这么长时间，不是没事儿吗？没事儿，那是因为他们将所有的蘑菇都检查了一遍，自然不会将毒蘑菇混进去了。那我们可以这样做呀。接着，许红便将自己的计划说了一遍。听完许红的计划，在场的这些男知青们都愣住了。他们虽然都很愤怒李毅和唐雪的所作所为，但是却也没有想过要害人。我们也不是真的要害人，就是为我们讨个公道而已。妈的，富贵险中求，干了！第二天，由于家里新房子要上梁，所以李毅急匆匆的给国营饭店跟糖厂送完货，就回到了家。等李毅来到新房子这边的时候，师傅们已经做好了上梁的准备，所有的领子全部处理好了，就等上房了。人们之所以重视上梁，一方面是因为盖房子在农村本就是一件大事，一切准备妥当之后，正式开始上梁。回到家里，母亲当即询问了一番上梁的情况，李毅也耐心地将上情况一一说了一遍。当得知一切顺利之后，母亲也非常的高兴。媳妇，房子明天就建得差不多了，到时候就是外墙勾缝儿和垒院墙，接下来便是装修了。你有什么想法没有？和你订婚的时候，你也没有说要建房子，没想到这么快就建好了我们的房子，我真的已经很满意了。至于房子装修成什么样，我真没有要求。结婚那天，我得把你娶到新房子里，得给你一个完美的婚礼。我得让村里的那些人说起你唐雪和我李毅，想起的便是完美的婚礼，而不是咱们被人堵在炕上的事儿。听李毅谈起了那天的事情，唐雪脸色更红了，沉默了好一会儿，她才鼓起勇气说道：其实那天的事儿我并没有怪你。其实唐雪想和李毅说的是，那天的事情也不能全怪他，他也是有责任的，甚至于他的责任更多一些。那天李毅半夜回来的时候，唐雪是知道的，甚至于当他当着他的面把衣服脱掉并钻到被窝里的时候，唐雪也知道，但是唐雪却没有叫。甚至于当李毅颤颤巍巍的找不准地方的时候，他还帮了他一把。唐雪很清楚自己的想法，她就算是嫁给李毅这样的二流子，也不想嫁给那个姓刘的老官夫。而姓刘的老官夫是父母逼着让嫁给的人，年龄和他爸差不多，是钢铁厂主任，这年纪大也就罢了，最重要的是那个家伙打老婆是出了名的狠。前2任老婆，一个被他打得跳井自杀，一个则是疯了被他赶出家门。而父母让他嫁的原因，竟然是为了给妹妹在厂子里安排一个好工作。所以那天与其说是李毅把他那啥了，还不如说他主动勾引他更贴切些。李毅看到自家媳妇儿突然沉默了下来，急忙问道：你在想什么？我想说的是，如果你有一天发现我骗了你，你会怎么样？你会害我吗？不会，我怎么可能会害你？那不就得了？你既然没有害我的意思，即便是有些秘密不愿意让我知道，这也是可以理解的。